吃了吗？今天的。角色歪了，还吃什么树枝呢？你用树枝了结自己吧。异乡人，快来陪我玩大富翁！我可是受众人喜爱的正义之神，路过枫丹地区都得给我一点点。这不就是枫丹图吗？这都是你的呀！大人，请用。根据枫丹法律，奶茶可以抵消过路钱。这个正义！旅行者空刺杀水神有罪。在我的地盘上还敢动我的天平，遭报应了吧？福宁娜胡乱收水有罪。可以抽卡了，抽吧，纳维莱特。怎么大富翁都能歪呀？我纳维莱特呢？旅行者赢，游戏作弊有罪。我在一起不图钱不图房子，那他图你什么？图你天空之剑，图你防御拉满，而且你还没有房子吧？养眼不就够了？ Oh baby， 旅行者，忍你们很久了。在陈歌湖有没有罪可不是你说了算，搞搞清楚谁才是陈歌湖之神。